他们是追不上我的，没想到吧？OK， 六位乡亲们，今天在我们的商场和我们的全明星胖虎，哎，是时候展现真正的技术了。OK， 他们想在各方伏击我，但是不要慌，我们哎绕着就完事了。哎，对，就是这样，我们顺利的走到了这么里边这一层，所以我们上。OK， 猎鹰将军不要慌，我们出来了。哎，他们好像想阴我，老六是吗？啊，不要慌，咱们专治老六。OK， 看咱收集香蕉蛇皮跳。哎，对，就是这样。This is it。上来上来。哎 ，OK， 我们继续走继续走，不要被他们哎阻挡。扭头，他们是追不上我的，没想到吧？悟空哥这么猛啊 ！OK， 作为一名真爱坤，我不能被小黑子所打倒。我们来，这次直接上到二楼啊，根本不要怕。他们现在在前面，这会儿他们必追不上我。石头，先滑铲，来吧，再来一个滑铲。哎，就是这样，跳跳。我们 Super Idol 在屁股后边，哎，但是不是问题，小问题。OK， 我们再跳，我们上楼，哎，面向道吧，咱们上楼。哎，上来，上来，上来。哎，他们去哪儿？哎，你们去哪儿 ？Tomorrow。哎，不管他们，我们往回走。哎，我们大家逛一下商场，可以看到这个我们的打折75%，我的天哪 ！OK， 我们再看我们这个啥，这个关门啊，吓我一跳！我操，这华强哥啊，阿喜吧，不要慌。OK， 我们。走，哎，滑铲，哎，跳，就一滑铲，不是就一跳，哎，再滑，再跳，再滑，哎，没有滑伤，哎，我们的切尔西，蓝色妖姬切尔西，哎，你是真的好牛气，牛那个 AC， 哎，鬼没跟上来，哎，这就跟不上来啊 ，Come on， 这可能开门吗？能开门，这门开不开？哎 ，OK， 我们的商店，这还是我们的商店，可以看到都是关着门的，为什么呢？这个可能生意不好，都封控在家了。哦，这是我们的书店 ，Hope Books， 这个书店 ，OK，Hello， 丽丝的乡亲们，你们在哪儿？哦，一下踹断了，哦，玻璃不结实，不是中国造的。我的发，他们怎么从这儿出来？好离奇！等会儿来吧，戏法，哎，滑铲，没想到咱会滑铲，开门，哎，OK 啊，可以看到这是个 couples。哎，人家是品牌是 Kappa， 你这是 Couple， 看来你这是山寨版商店，怪不得没人，都倒闭了吧？该倒闭。哎，你看这玻璃一脚踹都碎了，哎呀，这啥破玻璃不结实，一脚就碎，哎，不行。鞋店，这是 Lady Shoes 女士鞋店。看见了一个店面，我要进去转一转我们的店面。哦，这是我们的儿童玩具。哦，我们的小鳄鱼。哎，我们的小粉象。哦，我们的小长颈鹿。哦，还是我们的小粉象。哦，这是我们的三轮车。哎，哎，这门能开吗？能开。这有人吗？哎，一脚踹。哦 ，no smoking， 不要抽烟。这是哪？这是玩室，这是电脑，这是凳子。他们人又失踪了，啊，那没事不是？我这还有蛇，这还有小蓝蛇。哎，他们人呢？哦，这小黑子太过分了。哎，我们阿伟出来了。哎，小问题，阿伟就是训呐、啊。踹门，哎，这死门。念弱，好嘞，到达我们的这边正在装修的地方，这边正在装修，可以看到这个地方还没完工，这是啥？这是我们的一个
赛车手，哎，对，这底下是他的赛车嘛。哦，22号赛车 ，OK， 哎，这个赛车都是斜着，能开吗？不能。哎呦，看见了门，红色风暴，哎，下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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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哦，你还真下来，我操！没事没事，绕，哎，这能开门吗？不能。为了展示真正的商场跑酷技术，接下来给大家成功的绕商场跑够半分钟，请大家计时开始。OK， 算了，不让大家计时，我帮大家计时。来，3、2、1，正式开始。哎，这怎么还有一个？这是大商场，不是这个保安室。OK， 这30秒绝对轻轻松松，因为现在没一个人。OK， 这还是我们的儿童玩具店。OK， 这是我们的厕所。OK， 这是我们的厕所，还是厕所。听见 Super Idol， 但是在哪儿我也不知道。哎，在楼上。哎，没事，小问题。哦哦，